大家好，我们是长庚运动药师，专门解答运动员的用药问题。我是药师敏华，我是药师林真。这次我们将透过影片来告诉大家，潜藏在你生活周遭的运动禁药，运动员要怎么小心，才不会误用禁药而被禁赛哦。大家还记得吗？在第一支运动禁药影片中，我们曾经提过，有很多运动禁药本来就是用来治疗疾病的，但若是运动员误用，可能就会被禁赛，甚至夺回奖牌哦。没错，像是治疗气喘会使用帮助气管扩张的药物乙型致效剂，或是在气喘急性发作时会用到口服类固醇，这两类药物都是运动禁药。还有像是长不高的人可能会使用生长激素来增高，这也算是运动禁药哦。那像治疗过动症 ADHD 的用药中，也有属于运动禁药的兴奋剂。但我是健康宝宝，刚刚说的疾病我都没有。如果我是运动员的话，应该很安全吧？这就不一定了。难道你没有感冒过吗？有没有比赛流鼻水、打喷嚏啊？当然有啊。那你知不知道，医疗院所常使用的感冒药水跟综合感冒胶囊，其实啊，很多都含有麻黄素类的药品，这是比赛期间禁用的药物哦。啊，这么常见的药品也不行哦。那我改看中医好了。中药又不是西药，应该没有运动禁药吧？这也不一定哦。不是只有西医才会用到麻黄素，像小青龙汤、葛根汤等常见的中药复方，里面就会用到麻黄作为药材，它也是含有麻黄素的，所以啊，并不是中药就比较安全。而且中药通常是多种药材加在一起，会不会更容易踩雷啊？的确，中药的成分比较复杂，如果再搭配草药、偏方等，就更难掌握到底用了哪些成分，所以要非常小心。这样听起来，中药、西药好像都不能吃哎。应该是说，不管是中药或者是西药都要小心。我们应该要选择标示清楚、成分明确的药物，才能避免不小心误用运动禁药。那林真，我想问你，你知道还有什么是运动禁药的地雷吗？我知道有一个大地雷藏在常用的胃药里，它的成分是 Wasabine。市面上有些胃药，像是息痛加因定、胃卡因，就含有这个成分哦。可是我记得这个成分并不在 WADA 禁用清单上啊。对 ，Wasabine 这个成分虽然不是运动禁药，但它会透过身体代谢成 Methamphetamine 及 Phentermine 这两个成分。这是什么成分啊？他们被归类在兴奋剂，是比赛期间不可以使用的运动禁药。真的处处是地雷耶！明明没吃兴奋剂，却还会被列出来，所以运动员用药真的要很小心。是啊，有许多药物吃进体内后会被代谢成其他的成分，这在药单或药袋上是看不出来的。所以看药袋上的药物，就算不是WADA禁用清单，但是它的代谢物反而有可能是运动禁药喽。没错，所以身为运动员，有需要用药的时候，除了先和医师或药师确认手上的药物成分有没有问题外，更应该好好的保存用药明细，尤其是参加比赛的前后。若真的有突发状况，用药明细可以当作疾病治疗需要的佐证哦。运动员吃药有好多陷阱，那食补会不会比较安全啊？食补，你是说保健食品吗？对啊，还有营养增补剂，像是支链氨基酸 BCAA 肌酸，他们打的广告都很吸引人，看起来很厉害耶。理论上他们都不是药品，应该是安全的，但前提是你要能够确定你购买的产品有好好的标示成分，而且没有被污染。你是担心产品标示不实或是品质有问题吗？没错，因为保健食品跟营养增补剂的制造跟标示要求不需要像药品这么严格，而且很多都不是专门为了运动员设计的，所以很难跟你保证有100%安全的产品耶。我记得我有看过有些大牌子好像有做运动禁药的认证耶。在国外的确有哦，像美国有推 NSF Certified for Sport， 英国有推 Infant Sport 营养补充品认证，但很可惜，在我们台湾并没有这样子的认证。所以听起来使用保健食品或是营养增补剂也是有风险的。没错，而且运动营养是一门学问，建议运动员有任何营养问题，还是要洽询运动营养的专家才有保障哦。突然觉得运动员也很不简单耶，除了要在运动场上挥洒汗水，连日常生活中都有好多细节要注意。
如果因为不小心误用禁药而被处罚，那就太冤枉了。真的，身为运动员，一定要对自己可能接触到的任何中药、西药或保健食品保持警觉。有任何的用药问题，都可以洽询长庚医院各个院区的运动药师咨询窗口，让药师为你的用药做把关，更有保障哦。虽然说不吃药就没有风险，但运动员还是有医疗的需求，可能会使用到运动禁药，难道就不治疗吗？当然不是啊，这些运动禁药的规范是以保障运动员的健康为前提所设立的。在下一集里，我们会更深入的介绍相关的规定、用药注意事项和使用的查询工具哦。那我们下次见咯，拜拜。